不少影城、玩具展都能看到超级英雄的一冒号义雕像，不过幕后制作过程超复杂，费时3个月，全手工打造，从打样、开模、上色到量产，至少超过10道工，甚至还用汽车烤漆，高品质也吸引明星们收藏。真人比例超级英雄出现在各大展览，总能抓住粉丝目光，瞬间变成拍照热点。TVBS 记者，不管是在展场还是在电影院门口，常常看到这种一冒号义真人比例的超级英雄雕像。不过这么大的雕像要怎么做出来呢？现在带你幕后揭秘。走进玩具公司，设计师正忙着把经过授权的平面素材 3D 立体化，不断调整姿势、角度等送审通过，再用电脑 3D 打样，交给保丽龙厂商做切割。先打造出大略雏形，才能开模、翻模，接着模具里刷上树枝，再一层层贴上玻璃纤维，等到模具干了，还只是初胚的经过细部雕琢，慢慢雕刻出细节，而这一切全手工制作。有些地方有小气孔，还得重新补涂，再磨出平滑表面。基本功夫做好之后，还得贴贴纸，区分色块。把不要上色的区域先用纸胶带覆盖，才能让颜色界限明显切割。最后还得用汽车烤漆来替钢铁人上色，增加光泽度和质感。业者魏宇聪，我们第一次要做展，那做展的话，我们也希望有这些公仔人物在里面，互动性会比较高很多，所以我们全台湾都在找不到类似的产品，所以老板就决定我们自己研发，自己做。制作一只钢铁人至少超过10道工，而且几乎全手工，慢工出细活的花费3个月时间。业者魏宇聪，史丹利他有收藏我们的产品，香港的古天乐也有搜集我们的产品，皮克斯总部在他们的大厅也有展示我们的产品。有80%的一冒号义英雄雕像都来自于台湾的玩具公司，获得不少名人青睐，透过英雄魅力热销，也算是 MIT 台湾之光。